用三个词来形容下刘畊宏老师。记性好，有质感，性格很温和啊，就跟我们就像朋友一样的，也很照顾我们，然后照顾我们整个队的气氛。刘畊宏老师学舞比我学得快，前面他 C 位的那一段，就是因为我记不住动作，不然那 C 位可能是我。如果用三个词来形容他的话，我觉得第一个运动，因为他很有运动感，然后他也很爱运动。他可以在我们录制当天先做一个半小时的直播，然后再上台跟我们跳，并且状态特别好。第二个帅气，我有偷偷问过他年龄，然后我以为他是38、39的样子，结果他告诉我他已经49岁了。我不太相信，看不出来是长辈的那种样子。最后一个就是完美，不管是从交流，还是他的舞蹈，还是他私下里的一个性格，我觉得很棒。超级棒，请模仿一下你眼中的刘畊宏老师。我想一下，他有个 pose 嘛，然后他，我看他健身操的时候也有做这个，而且他肌肉很大，你知道吗？然后他做起来就会很有那种质感。啊，那个，哦，这可以啊，可以啊，我们这里可以这样做。好的好的，他会很诚恳，然后瞪大眼睛跟你说这个内容，他觉得 OK 或者不 OK。合作对高天宇的印象是怎样的？直接就是完美，没有词，完美。人也帅，个子也高，性格也好，然后也很努力。因为可能舞蹈是他从未接触的领域，然后但他一直说在那边练啊，然后我们一直陪他去练什么。对，高天宇老师特别的帅，他跟苏翊鸣关系好像还蛮好，我特别喜欢苏翊鸣，因为我有刷到他抱着苏翊鸣的照片，我就说高老师，我说你认识苏翊鸣吗？我是朋友。苏翊鸣会跳街舞吗？他说不知道。他是你朋友，你不知道他会跳街舞？他有点想打我。高天宇老师特别的勤奋，很好学，很好练，然后一直不停的练习，然后也很有亲和力。请模仿下你眼中的高天宇。真的，我不知道是职业病怎么回事，包括他上场做滑冰动作就都是这个样子，对啊，很可爱。很高大，就这么这样。他跟我们所有人都这样子说，所有人。